大家好，我是自驾游的魏魏。今年出发在路上1个半月了，走过江西、浙江、湖南，正逢南方的雨季，差不多1个月的时间在路上都是在下雨。现在到达广西，准备走219进藏了。广西的山，广西的水，广西的山水是真的美，美是真的美。可是到广西1个星期了，基本上每天都在下雨，这水顶得住啊！自驾游迎来了最难过的天气，南方的天气现在是雨后又闷又热，住在车里真的很遭罪。但是并不影响我一直在路上，出发永远是最有意义的事。去有风的地方与山水相见，在旅行的路上，风都是自由的。关注魏魏，带你看不一样的美丽风景。